上一支视频别再买一匹或者新3级空调了，纯属是有感而发，没有写稿子，没有剪辑，有些描述呢不太准确，可能导致误导，这里表示歉意。本期为了不误导呢，给标题写够了限定词。我们本期是不推荐购买国产同系列的2600瓦智能两机型的变频空调。首先第一个词呢是不推荐。何谓不推荐？意思是纯主观意愿来看我是不会去买，因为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件不划算的事情。如果你非要给厂商送钱，和我没关系，我也不拦着你，人有主观能动性嘛，正常。第二个词呢是国产。我们讨论的是国产挂机就美的、格力、海尔、小米、奥克斯、TCL、海信这一挂，没有什么富士通、大金、松下，他们属于状况外。别拿日本那些售价离谱、配置也离谱的东西来比较。第三个词是同系列。何谓同系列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举个例子，美的线上的流量机就是入门款风酷，老风酷了，这是它的一匹在官方自营店卖的是2499，而它的 1.5 匹卖的是2669，差价不到200吧。而他们的配置呢，差的可不是一点半点。老风酷它是标准的 1.6 排大内机的配置，它的一匹版本呢，毛细管单排缩水的这个价钱是远远高于这个200的降价。而且你会发现国产同系列的 1.5 匹和一匹机型基本上都是这个差价。第三个关键词呢是600瓦智能量。这个呢，为了体现所谓的专业我也叫它2600瓦智能两机型吧。空调以智能量来划分呢，是要比匹数更科学，但不符合长期被商家用匹数洗脑的用户认知。怎么看自己空调是多少智能量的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看空调的国标名字嘛，一般在电商标题页的最后面，一串以 KFR 开头的一串代码。其中呢，这个数字它就是代表那个智能量比如这款它就是5000瓦智能量的机型，也就是所谓的挂机2匹。咱们的 1.5 匹呢是3500瓦智能一匹呢就是这是定频2600瓦智能量。国标空调标题里面写的大一匹大一匹就是2600瓦智能量。说大呢只是为了营销需要，没有所谓的大一匹它一匹2600瓦，它就是一匹没有什么大一匹小一匹。第三个关键词呢是变频空调。定频空调的工况呢和变频空调是不一样的，现在呢也不推荐购买定频空调的，所以我所有的视频讨论呢前提都是变频空调。下面我们来读读评论，回答一下评论的疑惑。从热门开始看吧。费的那一点电1年才用2个月，根本省不回来。其实我最开始就说了，我表达的也不是省电，而是这是一件不划算的事情，因为它阉割掉的东西和它降的200的价实际上是不匹配的，厂商会赚更多的钱。然后的话，前提条件是默认 1.5 匹的配置就比1匹好，就是大家也知道今年因为铜价上涨，有很多机器它缩水了缩水成单排了，就是也和那个原来的1匹一样，冷凝管缩水了一样。但是就是可能它铜是单排，但是它所用的铜管的长度和面积和 1.5 匹还是会有区别的，所以我才说加了一个限定词是同系列，就是咱们是买同系列的 1.5 匹，就是 HLE 的1匹和 1.5 匹来比较的话，我们推荐购买 HLE 的 1.5 匹，所以就不要去用其他系列的，比如用 HEE 的双排去比较 HLE 的单排，这个比较没有意义。然后有一点没有注意，很多打工的差价太大，很多舍不得。我还是说的前提是同系列同系列的1匹和 1.5 匹它差价一般只有200，这200你能够获得更好的体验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而且空调这个东西
一用真的是不是一个小时间的数目。还有这个评论我就觉得有一点点离谱哈，典型的滑坡谬误哈，什么东西不差那200块，然后不差那多少钱，不差多少钱，这可能是一个消费陷阱。但是我说的是不差这200嘛，我说的是这200你可以就是获得更好的体验，然后没有那么吃亏。你省的这200，可能你吃的亏都会超过这200。有些东西你是不是看它的绝对值的，就是绝对值2000，这个东西你少花了这200，你多的可能都去了。哎，怎么还有人在评论下问这个问题？哦，还有这个视频避开了所有的正确观点啊。首先，空调不应该说痞啊，日系同品牌系列的26和36机器零件结构完全相同。首先，空调不应该说痞，我记得我在视频里面说了空调不应该说痞这个观点吧，是没看见吗？啊，首先没有所谓的大 AP， 没有所谓的大1.5匹，在国产的情况里面。所谓的代表，我提到了制冷量的，就是国产1匹是用制冷量来标定的啊，不应该说痞，这个我提到了的。然后日系这个26我也提到了，不看日系哈，日系这个东西价格也不是一个档次的，所以国产是否缩水不能看所谓的匹数吗？当然可以看所谓的匹数啊，同系列的机型，比如这个风酷，它1匹绝对是要比1.5匹缩水很多的，肯定是要来看匹数的，你不看匹数干什么？因为商家就是这么卖的呀，就算你要以制冷量来恒定2600瓦机型、3500瓦机型，它肯定也只能是对应过来是1匹或者是1.5匹机型啊，为什么不能看匹数呢？搞不懂。看外机重量啊，外机重量有一定参考价值。然后所谓的能效比，我说的能效比不是那个国标上标出的数据哈，毕竟现在很多新出的就是各种减配的机型，能效比还比以前老版机型能效比更好。这个我在空调的科普视频里面是说过的啊，我在这个视频说过啊，升级以后 APF 值变高了，就很离谱，把电子膨胀阀换成毛细管，然后其他配置没咋变，然后 APF 值可以变高了。新国标已经搬出快2年多了，可以预见就是厂商对这个标准的测试有更多的优化的空间了，懂的都懂。对，我说的是实际的能效比，不是它国标标的那个能效比 APF 值啊。选26还是36？没有36G啊，国产没有36G哈，只有日系有36G。举个极端的例子，谁没事叫你房间去买个71G啊？哪来的71G啊？国产的3匹柜机是7200瓦制冷量，没有71G哈。没人就是为了不买那个挂机去买一个柜机放过事儿吧？没事儿吧？没事儿吧？炫耀这个好像就是京东有少许在卖，这个倒是没错。1匹空调也有4-5千块的，1.5匹便宜的也有2000块的，所以我是说的是什么呢？在同系列情况下啊，这是看如何取舍吗？倒也不是省油，主要是不划算。终其根本，我是觉得不划算，而且也不舒适。它不是卡罗拉，也不是选涡轮，就是不是普通轿车和那个跑车的区别啊。咱不是这个意思，而是就像同一个汽车，比如同一个卡罗拉，你有高排量版本，有低排量版本，然后它这个差价不足以弥补你那个低排量版本抠掉的东西，我就觉得很不划算。变频空调还在谈痞的都是非专业人士，就是咱也得考虑受众的认知啊，就是咱不能咱不能就是一开始就给用户说咱们去看那个 KFR 下面的那个制冷量是恒定空调性能的标准，大家的认知还没有这个地步，就是去选购的时候商家也是以匹数来区分那个空调的大小的，就没办法，这只是一个符号的问题，就是空调厂商创造出匹数这个符号是为了用户去偷懒，但其实也没有大错，但是它在标题里面就是模糊这个匹数的界定，就是给什么大1匹、大1.5匹加这种限定词，我觉得是不对，因为它实际上不管加没加这个大这个形容词这个限定词，它都是那个东西，都是所谓的2600瓦制冷量、3500瓦制冷量好的，
这期就讲到这儿，再来念一遍标题，是不推荐购买国产同系列的2600瓦智能两机型的变频空调。话已至此啊，咱就不多说了。